迎收看听听看。连桥，你怎么愁容满面的？发生什么事？小叔啊，我就是，哎呀，你自己看吧。怎么一堆红字呢？胆固醇指数超标特别多，哎，你要注意啦。我啊，平常呢就喜欢吃炸鸡排、红烧蹄膀、东坡肉，那油而不腻的口感啊，哎呀，想到我都要流口水了。哎呀，你说的这些啊，都是高胆固醇的食物，哎，是不利于心血管的健康的。高油脂的烹调方式啊，反而会带给肠道负担，而且严重的话会衍生大肠癌等疾病哦。瞧你说的这么夸张啊。没办法，我可是无肉不欢，每餐一定要有肉。哎呦，你可以摄取好的胆固醇嘛，像是可以吃含有丰富 Omega 3不饱和脂肪酸的鱼类，以及鸡肉等白肉类食物代替红肉，一样可以吃得精彩又健康啊。好，从今以后啊，我一定要改善饮食习惯，才能以最棒的状态来主持我们听听看。好了，话不多说啊，我们赶快来看看今天听听看到底准备了哪些精彩又温馨的故事呢？请看。谢良三年前在工厂上班时发生意外，失去了右手掌。装上了义肢之后，他感受到义肢对截肢伤友的生活便利性以及增进自信心方面有很重要的意义。于是他投下大量的心血，不收分文，为有需要的伤友设计制作义肢。虽然看起来他好像很傻，但是他觉得对的事情，他绝对会继续做下去。他要努力为伤友量身定制，创造希望的奇迹之纸。你要这样子，哎，对，那个先伸进去，对，然后再弯进来，对。当初看到的时候，心情就觉得很替他开心了，不是替我开心，是替他开心。对，那也好，在我这样的设计想法是对的，是能够让他有这个功能去拿我东西。对，所以那时候看到他能拿东西的时候，就跟我自己能拿东西的状态，那种感动是一样的。尤其是小弟弟跟妹妹能够拿东西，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天大的喜讯。你一定要把你的牙齿弄成这样。今天呢，我来到了台南市，要跟大家介绍当地一位很热心助人的 3D 列印高手张宪良。他是台湾奇迹之纸的创办人，本身呢也是一位截肢的伤友。受伤后呢，他努力地钻研先进的电脑科技，专门帮助手部受伤、有断指或是先天缺指的朋友们来做重建手指的工作。大家一定很想知道他是怎么做到的吧？好的，那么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宪良的故事吧。宪良今年46岁，台南高工制图科毕业，育有两个子女。原本他是一位资深的冲压模具制造师傅，工作态度一向谨慎，没有想到在2014年的9月，因为一时疏忽发生了工作意外，他的整个右手掌被重重的压碎，经过多次手术之后仍然免不了被截肢的命运。我在还没受伤之前，我本身就是做冲压模具的制造师傅，那就是等于说从设计、画图、胶料、加工、组装、试模，一直到量产，一条龙整系列都是由一个人去做包办这样。当天发生是因为模具作业人员他在冲压物件的时候发生那个卡料，
那时候他就请我去看一下，我当时在手伸进去要拿的刹那之间，刚好脚往前一踏的时候，就刚好去踏到那个脚踏开关，那脚踏开关一踏到，就触动到上面那个冲头往下冲，整个力道是110吨的力道，这样下来，所以它换成差不多是10000多公斤的力，然后往下压。那个一只手，你要做什么事情都，原本可以简简单单做好的，到现在就是必须要想办法。啊，压下去之后，结果它就是整个都碎掉，你就找不到任何骨头啦、肉片啦，都找不到。压到你纯粹只听到很清脆的声音，啪一下，一声而已，就好像东西被压碎那种感觉，那种声音。那其实说你说痛嘛，就好像拿榔头去敲到自己的手，然后痛一下，然后就没感觉了。就当初也想到说，原本之前都好好的，那现在一下子就没了。那很多事情就是包含你工作的薪水啦，你那个什么条件都没了。很多事情遇到困难，经济上一些困难，然后一些挫折都会发生。那我从我老婆嫁给我之后，有了第一个小孩，我就叫她在家里带小孩。那我不希望说她要去上班帮忙我赚钱，然后回来又要照顾小孩子，又要整理家里的一些事物，这样对他来讲是太劳累了。所以我想说，既然我娶了人家，虽然不能给人家好的生活，但至少能让他少去负担这些经济压力，或许是我唯一能做的事情。那所以我先让自己不难过，让自己振作起来，是让自己先振作起来，家人他才不会为你担心。这一只手是？对对对，就是买的。拿大的 OK 了，拿小的就比较不好拿。对，那因为它靠弹簧拉簧那个斡旋弹簧的原本力道，所以你拿保特瓶去握住的话，瓶子一打开，整个水都往上挤，所以还是有那个比较不实用的地方。那你自己有内应吗？我自己有，没有，我自己的还没在做，都是先帮人家设计，因为别人比较需要，那我自己。什么时候要做都可以啊，所以我自己也不敢。这个放我旁边了。自从手受伤之后呢，宪良的工作也没了。照理说啊，他的心情应该会很伤心、很沮丧，但是他并没有这样。他在手部伤口痊愈之后呢，就很积极的去寻找一只好重建他的右手。而为了能够重新回到职场啊，宪良呢，他花了很多的学费，去上了电脑绘图的课程，而且呢，也考取了8张相关的证照。但是现实的情况啊，却是他始终却找不到合适的工作。老天爷给宪良这么多的考验呢，实在是太难为他了。哎呀，啊，加油啊！你们看啊，这就好像是机器人的动作一样，啊，哎，将来啊，如果身体有什么不对劲，动不了啊，有这个就方便了。而且呢，也可以研发机器人手语翻译，可以把两边的讯息互相的传达。这件任务就交给宪良了啊。虽然长期处于失业的状态，宪良并没有让自己闲着。他想要以自学的方式自己设计和制作便宜又好用的义肢。他整天坐在电脑前面搜寻相关的影片和资讯，除了练习各种绘图软体之外，他还仔细地研究了手指和手，更不惜花下重金自行添购了扫描仪和 3D 列印机台。他要让买不起昂贵义肢的商友也有机会使用强而有力的功能手。一开始只是想说自己又是做冲压模具的师傅，而且高职的时候是读机械制图的，所以我想说把这些种种的经验把它累积起来，然后去设计一只机械手啊，所以当初就会想说设计的出来就有，
设计不出来，也没有损失到什么，只是损失到我买了机台，买了电脑去画，学了绘图软体，就浪费这些而已。这里呢是宪良的工作室，说是工作室啊，其实呢就是他家里的一个很简单的房间啦。因为宪良啊，他个人的经济能力有限，目前呢还没有很正式的一个工作空间，不过呢他靠着一股毅力和无比的热忱，宪良用自己的力量开发了非常实用的义纸。当然了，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也受到很多人的帮助跟赞助，这个社会啊还是相当有温暖的哦。这个手我必须要让整个设计图跟我这个动作是大致上一样的，如果不一样的话，就他列印出来他要实际拿东西恐怕拿不到，所以我必须要符合我现在手指的动作是一模一样的。哎呀厉害啊，把手关节各个部位的动作全都立体化的设计出来。现在设计完成之后呢，就要开始 3D 列印出实际的形状了。那在这里啊，想必啊大家都跟我一样很好奇宪良到底是怎么样利用电脑设计以及 3D 列印自己在家啊就能够制作功能很好的义纸。虽然呢现在的科技日新月异啊，不过呢也需要像宪良这么专注有耐心的人才有办法能够做出最精细的义纸来呢。对，其实是今天本身家庭经济也不是很好，所以也买不起那种昂贵的机械手，所以那我自己可以设计出这样的义纸出来，那我何不去帮助更多无法购买这些义纸的商友啊。这是指关节，哎呀哎呀好精巧啊，哎呀，不管是商友或是有需要的朋友啊，宪良呢都会为他们量身打造义纸。哎呀厉害啊，哼，很神奇吧。列印成型以后啊，再磨边整理组装起来就成了活动式的关节啊。因为我知道这样的情况之下的商友他很渴望，说实在的他是真的很渴望能够有一支帮助他的一个工具甚至一支让他能够提升生活上的品质。那我知道这样的情况，我也是希望说以我的能力能够越快做给商友使用或者让他去练习。手指到这边都全部都是齐的，冲床受伤就工作的时候受伤的，一片黑暗啊，当时说实话有无数次想要自我了断的念头，有曾经走那个高架桥有没有，然后那高架桥下面刚好是那个火车铁轨，当时甚至有想说就是看火车要来的时候跳下去。因为我以前在练武术，这一受伤几乎可以说我的武术全毁了，所以应该说我最大的兴趣就那么毁了，我真的就是不知道我该怎么办，就一片的黑暗一片漆黑。但现在遇到宪良大哥，他不止帮我做这个，是他还带我走出来，让我从一片黑暗当中看到了光明。那时候看到他这样，那我私底下就跟他讲说，跟他讲一句很坦白的话说，你有我的严重吗？我都能走出来，他为什么不行？对，所以我会希望说借由我这样的例子，然后去鼓励真的有发生这样事情的人，不管你多严重也好，甚至比我更严重也好，你往后你要怎么走出你自己的路，那才是最重要的，而且你还有家人在替你担心的。自从投入了义纸设计之后呢，宪良大部分的时间呢、都是自己一个人在房间里默默的工作，
很少有休闲的时候啊。不少亲友看着宪良每天忙碌，却不是忙着赚钱，不禁替他担心起经济的问题。哎，尤其这一阵子，一直都有来自不同县市的商友找上门来，要宪良啊帮他们设计义纸。宪良暂时呢也顾不得生计的事，现阶段的他还是把帮助别人放在第一位呢。我是从基隆来的，我早上6点就出门了。我的障碍部分是左手部分，那我的障碍是天生造成的。那我的手跟正常的手的差别在于我失去抓握的能力。我一开始是从有相关的报道，就是媒体记者的报道，对，那身边有一些那个身障朋友，然后彼此就会互相传讯息，就透过这些方式得到这个讯息。那现在因为 3D 列印很风行，所以我想说来试看看，说不定有一样的效果。他也是利用 FB 的那个讯息，然后跟留言，然后跟我讲。那他的案子会用高雄滴滴的案子去做结构的设计。哦，非常期待，因为从小到大我都使用我右手，那会造成就是说久而久之像我肩膀或者是腰都会有歪一边的情形。对，我想状况应该会慢慢改善了。现在印的左掌的部分啊，这个是支撑材，对，所以你现在看起来好像密密麻麻。目前有三个案子已经完成，那一个案子快接近完成，就高雄跟台南这两个县市，还有一个桃园。未来要做的还有台中、彰化、台北、基隆。那第一个案子是断指断手指的，第二个案子是桃园8岁大的妹妹，她五指都没有了，截肢。所以光她那部分，我就大拇指的部分，我就想了半年的，改了又改，改了又改，就为了大拇指的部分。那第三个就是王冠祥。因为妹妹的已经完成，那么困难的已经完成，对于冠祥那部分对我来讲是比较简单的，而且比较容易，所以设计方面就会比较快。有一位是马来西亚来台湾念书的，那我也跟他讲说，念完大学回去马来西亚，你会有一支义纸可以辅助你日常生活上的使用这样子。在香港有一个，他也是做 3D 列印的那个义纸，他有跟我要那些图档，我也把那些图档传给他，他也应用在他那边的商友身上。那我觉得这样的分享我的设计图档，那才是有用的。时间啦，就可以就套一句蜘蛛人讲的话嘛，你能力越大责任就越大。对，那我想说我既然有这个能力能够做到这样的事情，那我何不把这样的能力贡献在社会上，帮助需要帮助的这些身障人士。那况且我的材料费加起来全部也才100块左右而已了，那我自己本身是这样，那我何不拿出来做公益，就直接免费去帮人家设计。那就是等于说我愿意这样子投入下去，免费，完全免费，就是公益的帮商友去设计义纸。只要你有需要，只要你觉得我对你有很大的帮助的话，那我也很乐意去帮你设计这个部分。现在我跟宪良啊来到了高雄拜访商友。通常宪良在完成义纸之后呢，会带去商友的家里试戴一下，试戴之后如果发现有不合适的地方啊，他还会拿回家再修改一下，都做好了他又会再送到商友家。哇，宪良啊，他不但免费帮商友做义纸，还自己买车票亲自送到府啊。哎呀，这完全是好人做到底了，太有心了。哎哎，在这一只啊，就这一只啊，他流浪狗。对啊，以前那个捡回来的时候就很乖了。脚怎么会这样？脚，他之前捡回来的时候手就已经受伤挖空，然后过到那个88水灾那一年就细菌感染整个截肢掉。因为一直在接触这个要做义肢的啊，就看到那个电视上，所以就直接联络看说可不可以有所突破。要不然走路很辛苦，哎，他这样走路
太辛苦了啦。李先生他就是他的狗狗，就是有断一只脚，他当初也在我的社团po文给我，跟我讲说能不能帮助他，我说只要有生命的我都会愿意去尝试。哎呀，狗狗啊，可能一开始装上一只还不太习惯，不过久而久之之后呢，就会比较自然了。那只狗狗也差不多十几岁了啦，让它先装上去，可以去让它走路，那这样在它有生之年还可以去走来走去、跑来跑去、跳来跳去，那对它那只狗来讲，对主人来讲也是一种比较蛮激励的、蛮感动的一个画面。太感谢了。坐车车了，小孩有坐车。之前有寻求过一些3D 的专业，但是没有在做狗狗的，也不感兴趣。啊，刚好张大哥那个有通过的人就知道。对，很开心啊，很喜悦，真的很谢谢他，因为这是新的开始。那当然也希望以后可以帮助更多有残缺的狗狗。对，真的很有心，真的。我们只上去找过他两次，其他的时间都是张大哥亲自过来，真的很感动。他真的是一个很有心的人。来，景玉来，这里。现在呢，要把做好的义纸让小朋友试戴一下，戴上以后啊，试试看好不好用。看起来应该没问题才对。哎，这完成了啊？对。弟弟 ，OK 吗？可以吗？啊？可以啊。哎呀，好棒啊！非常有手。那个会漏水吗？不会。会啊。有没有？有时候。你看，弟弟啊，现在可以用右手来拿水瓶喝水了，啊、哦！希望将来也可以跟正常人一样。他很开心的啊，赞。赞啊！赞。其实有了这一只义纸，孩子是更有自信的。还没开始上学，他就说我已经要去学校了。六日哎，学校没上课，他说我要去学校了。他说他要带去给他的一个同学叫圆圆看。圆圆看啊，圆圆看。啊，哈哈哈哈哈！来，再一次。来。在某个角度上，也许他会觉得很骄傲，因为别人没有，因为别人没有，我有，跟你们一样，我还是可以拿东西，因为哥哥就会羡慕啊，对不对？哥哥就会羡慕啊，他也会想要一个啊，因为他有手了啦，可以没问题啊。你手一直弯来弯去，我怎么弄啊？对啊，看到孩子的笑容就是最棒的一个礼物，一个回馈啊，对不对？我可以出去玩了没？他先带了。那一次带完就可以了。对啊，我也希望透过我这样的理念，让更多商友，甚至不是商友，而是有真的有能力，也愿意去来做善事，为这个社会做善事，大家一起来投入这个公益的事情，在台湾可以慢慢的扩大，进而往国际方面去发展，为台湾争取一些荣誉，让台湾民生更扩大这样子。一二三 ，Go！ 他什么都没收，真的。所以，如果有一些大企业也好，愿意协助这一方面的，我觉得有心人呐、啊，大家都可以就是伸出援手，一起帮忙张大哥为这个社会付出。对，我觉得这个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因为需要帮助的人还是非常非常的多。OK， 你插本，插本。我也希望说能够有一个自己的工作室，因为有了工作室之后，甚至可以做一些交流，技术上的交流，这部分就必须要有更庞大的资金，那光靠我一个人也没办法有那个资金，所以这条路是蛮长久也蛮难走的。那我知道很难走，不过我还是会持续走下去，走到我完全经济能力没办法负荷下去的时候。一场工伤意外啊，改变了宪良的人生。他没有因为失去一只手就感到人生灰暗，强烈的责任感以及超级乐观的心呐、啊，让他在一次又一次受到挫折的时候啊，都能够勇敢的去面对。虽然在经济上有压力，
但是县良免费为伤友定制义纸的初衷仍然没有丝毫的改变，他也乐于分享资讯，欢迎对义纸设计有兴趣的朋友跟他互相切磋，大家一起来为伤友们打造奇迹之纸呢。等等，先休息一下哦。西班牙加泰隆尼亚闹独立，除了深陷政治冲突，自治区民众也因为统独立场不同，老朋友瞬间翻脸。美军空中战力独霸全球，现在却有很多战斗机飞不起来，因为光是空军就缺了1550位飞官。菲律宾常见的大众运输工具吉普尼，2年后就得全面汰换，无力换车的问奖叫苦连天。周二晚间7点半，恭喜全球现场，与您一起探索全世界。经典电影院。黄金时代荣获第51届金马奖最佳导演。三个当事人的说法彼此出入很大。全新叙事手法描绘明初传奇才女萧红短暂而绚丽的一生。汤唯、冯绍峰。我的愿望就是想好好的写作。10月29日周日中午12点半，黄金时代。我自己是来自一个贫困的家庭，因为我从小双亲就离异，虽然最后决定了来台湾升学，但其实我的心里还是有很多顾虑，决定让自己努力工作赚钱养家，能够养活家人，让他们无忧无虑，我觉得这是我4年来最成功的一件事情。我们的轨道虽然不一样，但今天我们最后以同一个终点来在这边结束，谢谢大家。以前叫万荣是莫里萨卡阿久留马里巴西，这些都是日本政府来的时候，我们是想把鲁巴斯这个部分把它还原出来。以前他们是养鸭子很多，他们从山上回来的时候他们会点有没有少一只少两只，如果少一只的时候啊，我的那个鲁鲁的我的巴斯黑的，所以变成鲁巴斯，鲁巴斯这样的字就出来。BBC 热门影集，艾美奖、金球奖多项殊荣肯定。Something's coming. Maybe it's Moriarty. You serious? I need to kill someone. Go to hell, Sherlock. 新世纪福尔摩斯第4季，周6晚间10点，公视3台首播。从亚洲到非洲到美洲的各种灵长类猿猴，充分了解绅士大调查，他们是如何神奇的分类，有着怎么样奇妙的社会组织，彼此的关系又是什么呢？周2晚上10点全纪录神奇的猴子家族，就在公共电视。就把我们挖起来，还从台北特地跑到了宜兰来，到底要做什么？哎，你呀，真是我见过最懒惰的蜜蜂了，一天到晚啊，只知道躲在冷气房里面吹冷气。哎，你仔细看看啊，这里的环境这么优美啊，有蓝天，还有绿地。啊，除此之外啊，还有带着阳光跟青草味道的清新空气，多舒服啊！就是啊，说的对呀，而且啊，一看这里的环境就知道啊，乔哥呢，一定是因为看我们两个平常那么辛苦，所以啊，今天特地带我们来这里野餐的。哎，还好啊，我早就有准备了。你们看，不错吧？哎呀，不错吧？对了，乔哥，我们要在哪里野餐呢？哎呀，你真不愧是我的得力助手啊，连野餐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哎，
真是太赞了啊！谢谢乔哥夸奖。不过看在我这么认真的份上，不知道今年是不是可以帮我加个薪呢？加薪呐、啊！你呀、啊，一天到晚只想到吃喝玩乐，还想要我帮你加薪？哎呀，你们真以为我们是来野餐的？告诉你们两个，我今天呢是带你们来出任务的。啊，出什么任务啊？我呢，接到了一个手语健康操的报名任务。听说这里啊，正在举办国际起聪夏令营，有来自不同国家，将近有上百位的听障朋友来到台湾交流。所以主办单位之一的台北启聪学校啊，就特别报名了我们的手语健康操，希望我们和这些国际的听障友人一起用手语跳健康操呢。哇，听起来好酷哦。你的意思是说我们的手语健康操要扬名国际了吗？是啊。哎，好了好了，我们不要再站在这里聊天了，赶快去会一会这些国际听障友人吧。哎，走了。哎，走走走。下雨炎炎，要做什么好呢？今年夏天在宜兰头城有一场最消暑也是最有国际观的听障活动，那就是这个由台北启聪学校和 YMCA 所主办的国际启聪夏令营。今天手语健康操特别来到这里，要和这些外国的听障朋友们好好交流一下。正所谓入境随俗，相信这些外国的听障朋友初来乍到台湾参加夏令营，一定很想知道台湾和夏令营的手语要怎么比，赶快和我们来学学看哦。看到了吗？他们都在那边。现在啊，好像是在进行团康活动。听说这次来报名参加夏令营的，除了台湾之外呢，还有来自日本大阪、香港、马来西亚跟缅甸的朋友。我们去跟他们交流一下吧。啊，来，好，先转两圈，然后往脚下。转一下，转一下，从脚底下。然后再传给下一位，一个一个传下去。对，来来来，我试试啊。哎，哎，很好，来，你呀，给下一个。OK， 好。哎呦，日本啊！哎，嗨，日本，日本，加油！啊，哎，台湾手语你看得懂吗？可以。都可以，哦，好的好的，大家开始玩吧。来，好，哎，玩得开心哦。啊，请您啊，台湾手语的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跟日本一样很清楚，虽然有些差异啊，但是沟通都算顺利，用动作也可以表达。准备好了吗？ Okay， 好，好 ，OK， 来来来，一二三，耶，耶，来，先打招呼吧。你好，你从哪里来啊？我从香港。哦，你现在是学生吗？不是哦，我在 YMCA 工作。哦，是工作人员啊。对，主要是教听人手语的。哦，
教手语，教手语，还有呢，接待外来的听众朋友到香港观光，就这两样工作。你是第一次来台湾吗？很久以前了。曾经来过啊？就来过了。这是第几次了？第二次。你觉得台湾有什么不一样的文化吗？很不一样呢。怎么说啊？台湾手语呢，跟香港手语就不一样，常常看得我一头雾水，要很仔细的看才知道在说什么。但是我还是很开心可以跟大家交流。你来到台湾呢，觉得跟自己的国家有什么不同吗？主要是饮食习惯，饮食习惯啊，对。除此之外呢，还有建筑物也不同。其他还有、有没有觉得路上摩托车很多啊？是啊，和我们一样、会不会很紧张啊？不会。我觉得看来看去，好像亚洲国家的摩托车都很多。像是越南啊，泰国啊，也都是骑摩托车。你到台湾来最喜欢是什么？怎么说呢？食物。对啊。我不喜欢高级餐厅，我反而喜欢逛小吃摊，像是臭豆腐啊，什么新奇的食物啊，都会常常看，我很喜欢。臭豆腐你也敢吃啊？没问题啊。刚开始觉得好臭好臭，但是吃过以后呢，觉得口味还不错，很好吃。那这里跟香港比呢？香港的物价高，我觉得台湾物价真便宜，马上就决定买了。便宜啊。香港、日本 ，OK， 现在啊，就跟我们大家学手语健康操的手语，一起来看看吧。来，请看，请看。好香的花呀！香港。日本，日本，Hello，Hello，Hello，你从哪个国家来啊？我从马来西亚。马来西亚，你呢？从哪里来啊？马来西亚，跟大家介绍你的名字 ，David Das。滴滴，为什么？英文字母拼音啊？用滴来表示名字吗？在眉毛上。那你呢？我的名字是 Jasmin 九窝 J。把英文名字的字母啊转成手语的名字，像是David Das 是 D。Jasmine 是 J， 我的手语名字是连桥。为什么呢？因为下巴有一条缝。就你看来啊，台湾的文化跟你们有什么差别吗？我觉得手语不太一样，和国际手语也不一样，需要熟悉。还有，我来自马来西亚，但大家看我印堂上的红点，都以为我是印度人。我要一直澄清我是马来西亚人。你第一次来台湾吗？第一次。你觉得台湾文化有什么不同啊？台湾文化跟我们国家有很大的差异，像开车啊，驾驶室在左边，还有食物也有很大的不同。我们不能吃猪肉，不能吃猪啊，这样啊。好的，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到底要教什么手语呢？请看。马来西亚。俗话说得好啊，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所以有听众朋友从国外来，身为主办国的我们呢，当然也要尽尽地主之谊，好好的招待他们啊。好，刚刚呢，大家玩完团康游戏之后呢，现在正在休息，我们再来介绍一下，走。嗨，你从哪里来啊？我从缅甸。缅甸呢？你现在在读书还是在工作啦？在工作，我已经毕业了。现在在工作。你第一次来台湾吗？我是第二次。第二次啊？跟家人来过一次，参加夏令营是第二次来台湾。曾经跟家人来过啊。
你觉得台湾啊有什么特别的文化吗？101很漂亮，从101大楼俯瞰，真的很棒。除此之外呢，中国菜很好吃。中国菜啊，我们这里是台湾，对啊，台湾的中国菜很好吃。你最喜欢吃什么？面，还有呢？水饺啊，水饺也很好吃。还有鸡肉啊，对啊，你在缅甸都没有吃过吗？有啊，也有中式料理，有啊。你们缅甸手语的笔法啊，原本是头饰的缅甸，怎么改成拜拜的缅甸呢？原本是头饰的意思没错，但后来因为国旗换了，有新的国旗，就改成拜拜。原本是头饰没错，换了，所以手语也换了。对，拜拜，没错没错，拜拜。对，头饰大家觉得不好就改成拜拜，好看多了。手要拜两次，对，要拜两次。为什么要这样拜呢？这个手语啊，就是两个人见面呐，先礼貌性的问好，是这个意思。礼貌啊，哎，你好，谢谢，谢谢。缅甸。这个国际夏令营的活动呢，已经举办了好几届了。我想大家一定很好奇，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活动呢？对不对？在我旁边的呢，是台北启聪学校的戴主任，也是这次活动的负责人之一啊。主任你好。你好。夏令营啊总共举办了几届呢？这个活动由各国的 YMCA 轮流办理，已经进入第37届了。哇，37届，这么久了。想请问为什么会举办这个活动呢？目的是什么？因为各国的 YMCA 看到很多听障小孩，他们呢比较缺乏出国的机会，接触其他的听障朋友，所以呢他们就有四个国家共同发起这个活动，轮流办理，让各国的听障小孩能到他们的国家去参与夏令营啊，各国的同学在一起能够互相学习。每个国家轮流主办，互相交流的方式很好啊，但是每个国家的手语不同，要怎么沟通呢？这个是最棒的地方哦，因为呢每个国家的手语不同，那所有的营友在一起，他们就会互相观摩学习，学到各国不同的手语，他会融入到自己的手语，他们会互相学习，那他们的手语境界跟眼界都拓宽了。的确，透过这样的夏令营啊，可以让台湾的听障朋友就算不出国也有机会认识其他国家的听障朋友，不只可以交流一下彼此的听障文化，还能够拓展国际视野，真的是非常值得参加的活动呢。说到这里啊，我顺便来教大家两个很有用的手语，是什么呢？请看。你好。文化交流。开眼界。现在啊，先欢迎我们手语健康操的魔手教练。来。大家好啊。还有啊，可爱的手语风。Hello，我的名字是小书蜜蜂。好的。介绍完了之后呢，待会儿就要分成8个动作，我们依序的练习。准备好了没有啊？文化交流，开眼界。国民手语健康操，
双手叉腰，预备备。今天我们的手语健康操啊，又创下了一个新的里程碑了，能够同时看到来自日本、香港、马来西亚和缅甸的听障朋友跟我们一起跳手语健康操，真是太感动了。说不定有一天呢，我们的手语健康操将会远征海外，把台湾的听障文化散播到全世界去呢，大家说是不是啊？ OK， 好的，先谢谢今天参加的所有的朋友，最后呢，让我们一起来比手语健康操赞好吗？好，好，我比一二三，大家就一起比哦。来，一二三，手语健康操，赞！连桥，怎么看你走路弯腰驼背，这有点怪怪的。哎，真的吗？可能啊，是因为最近忙着到处去表演，还要跑手语教学的行程，太累了。这可不一定哦，这也有可能是你平常走路弯腰驼背，姿势不正确所引起的腰酸背痛哦。比如说啊，走路的时候姿势是低头或者头抬过高，弓背导致身体往后仰，这些的哦。哦，原来这些小地方会影响到腰酸背痛啊。但是有时候啊，常常走着走着就不自觉变成姿势不良，而引起全身酸痛呢。是啊，错误姿势会让身体失去平衡，导致背部下方的肌肉啊，负担过大，就有可能会引起酸痛或是拉伤哦。这样好了，我来教你四个简单的走路动作吧。好啊，赶快来教我几招啊！观众朋友也可以跟着我们一起来试试看哦。来来来，好，其实呢就是四招。首先，额头跟下巴要一直线，不要视线朝下哦，因为这样啊容易弯腰驼背。再来呢，就是你的肩膀要自然的向后拉，保持脊椎伸直，自然呢也就抬头挺胸咯。哦，视线向前一直线，肩膀放松向后拉，这个简单。还有两招是什么？再来呢，就是走路的时候脚跟先着地，脚尖施力向前，记住哦，不要拖着脚走路哦。这样不好，
最后一招呢，就是双手要跟着身体自然的摆动，自然摆动，然后呢，腹部略收，就是正确的走路方式咯。喏，像这样，动作就会很优雅。哎，赞！谢谢小叔啊，跟我们一起分享健康的走路方式。我一定要好好的记得，就不会腰酸背痛啦。啊，谢谢啦啊，谢谢。哎，不客气。我偶尔啊也会跳跳手语健康操，来舒展筋骨啊，感觉很舒服哦。观众朋友也可以跟着我们一起试试，来动一动，保证心情舒畅。时间差不多了，我们要跟观众朋友们说再见咯。好，下个礼拜啊要记得准时收看我们听听看哦。拜拜，听听看，下周见咯。拜拜。来，快点嘛！唔敢嘛！今仔放翁放囝，搁放孙，对伊来去看你。天王化！去办头家，就那亲像迄一个皇帝乞食同款，皇帝命乞食生嘛。校长兼讲情啊，没关系，只要身体若健康，安怎做拢做袂死的啦。台湾的歌戏嘛，这是台湾的国宝。我也希望搁较侪跟我同款的年轻人、新血人加入。戏出那人生，人生那戏出。这礼拜日下晡五点，请准时收看《半戏人生》。急如闪电的超级英雄，面临更多严峻考验。What should we call this brave new world? Flashpoint。穿越时空的超能竞赛。My name is Edward Claris. Why don't you know each other's names? 挑战更多强劲对手。闪电侠第三季，周一至周五晚上十点，公视三台首播。快雪时晴，收录编剧家施如芳最具代表的三部剧作，精美的剧照、相关的书画文物，让读者阅读时感受当代戏曲的抒情召唤。捐款900元，获赠《快雪时晴》施如芳剧作三出一本，详情可上公视网站或拨打捐款专线02-2633-2000-9。大家好，这个绘本有没有看过？没有。那我再用，今天要用台语讲，亲戚都去找，去找伊的朋友，哦，就找他的朋友，
哦，找到啊，找到伊的朋友，抱了他，变什么色？绿色。草啊是，绿色叫做草啊。我都是在日本的当家出身，给祖父祖母带大的。我们住在个万华，祖母是日本教育，听一寡日本的故事，阿要困进前差不多十五分的时间，一直叫阿妈讲，再讲一个故事给我们听，这样。哪是个？不是个？啊，英国多登机，哪是个？不是个呀？哎，现在知道，爸爸妈妈也知道。报的时候就是做电子方面的一个产品，然后做了一个缘分，就是讲日本的一个绘本的作家，我看伊的作品了，我啊，这想到岁来孙的时代，孙讲故事给我听，对我的人生五十岁的时候，感觉到是最那个是最宝贵的。我有想开始想讲做这行代志，当好下一代推广这个亲子的那个阅读，那就开始想说啊。应该要开一个绘本专门的书店，那我们就开了现在的那个花栗鼠绘本馆。哦，我们家己绘本馆内底拢有讲故事，啊，嘛有办活动，啊，我们希望讲我们家己会当到全省、全台湾去办这个活动。今天的故事好不好听？好听。那小老师要再介绍一下的双手，我们再给我们的林叔叔。最美丽的大姐姐，一个最热烈的掌声鼓励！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开幕那一天，我邀请我下一代主店，伊阵吼99岁，我讲阿妈，我说开这个主店都是你古早你甲我讲故事。阿爸跟我哪一方向？无，伊敢那，伊敢那哩，那你敢笑微笑啊？那你敢？で日が暮れて山のお寺の鐘が鳴る有看医生吗？有。下课王子全新系列，红绿星大考验，节目会设计不同的情境，让同学置身其中，亲自面对状况。别人第一眼看到一定会吓到吗？就请你把你觉得适合的小朋友的号码来把它填到这四个角色里。是因为太瘦小。那你呢？是因为身材太久了。身材也是太瘦小。下课王子同学，我听你。